价之宝北京首映，郑中基有女万事足，从来没那么爱过一个女人。舒淇力撇绯闻，放话求精想生子，因为小朋友们都很可爱嘛。奶茶结婚，五月天玛莎很伤心。对啊，这讲来不及。大家好，欢迎来到由美爆美妆潮品店独家冠名播出的娱乐乐翻天，我是小鱼星辰。八月份的电影市场呢，可谓是竞争非常激烈，但是呢，有一部片子未播出就已经备受关注了，可以说是已经脱颖而出了，那就是王晶导演的《无价之宝》。因为呢，这部片子请来了谢霆锋和张柏芝的大儿子卢卡斯来出演，而且呢，还是张柏芝和儿子卢卡斯的首度大荧幕的合作，所以呢，是相当吸引人。那昨天呢，也是举行了首映礼，一起来看一下吧。在昨天电影《无价之宝》的首映仪式上，刚刚当上父亲的郑中基一上场就获得了片方精心准备的礼物，而一提到自己还未满月的女儿，郑中基激动地表示自己很兴奋。在这个影片即将要上映之前差不多一个月的时候，自己真的荣升为爸爸了，这种感觉是怎样的，能告诉我们吗？很兴奋，很感觉很奇妙，然后用言语是没办法讲的。真的没爱过，从来没那么爱过一个女人。郑中基当天语无伦次的回答，可以感受到他当父亲的那种喜悦。而作为好友兼影片导演的王晶，也不忘在台上调侃他一番。我刚才在飞机上还问他，你有没有得睡？一般来说，新当爸爸的那个妈妈一定晚上你看啊，那每天晚上肯定没得睡。可是他说还有个大约15分钟吧。自从女儿上月12号出生后，郑中基尽量推开繁忙的工作，在家亲自照顾起母女二人。被问及这位超级奶爸最怕遇到什么困难时，郑中基的回答很专业。最难的是他喝完奶之后，把他的那个扫风，扫风吧，扫风，扫风啊，打嗝就是打嗝，对，你看他有时候很快，有时候很慢，他睡着就很慢。为什么会觉得很麻烦？那个是觉得不敢拍，然后又想拍什么？我看那些护士啊，拍很用力，有时候会不会太用力？但是其实是要用力，但是我也不敢太用力，所以很难掌握那个力度。称职的父亲啊，记者张玉，北京报道。一下子收获了两个无价之宝，难怪郑中基的心情会如此大好。而昨天呢，同样有一个人也是非常的开心，因为呢，他和一大群小朋友做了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情，那就是宣传环保理念。这个人是谁呢？一起来看一下吧。昨天，性感女神舒淇化身环保天使，在台北为公益活动站台。现场，绿豆饼小朋友们让舒淇直呼太可爱了，让她都好想生一个。现在开始有想了，因为小朋友们都很可爱嘛。动了要生小孩的念头，难道说35岁的舒淇已经有了可以托付终身的对象了吗？想生小孩跟，对啊，找对象很深吗？对啊，我们那时候可能会去找代母吧，或者找什么精子银行。日前，舒淇被周刊爆出与前绯闻男友王力宏复合的消息，还被拍到她夜宿王力宏在台北的住家，到第二天中午才离去。是否两人旧情复燃？舒淇避重就轻。反正因为我觉得绯闻嘛，就是传来传去都是这样子一直写，所以其实都还好了。不传的话也没有娱乐新闻。出道多年，跟舒淇传过绯闻的就有王力宏、张震、彭于晏、余文乐等人，但全都被他归类为好朋友。已经习惯绯闻传来传去的他，就当作是娱乐大家吧。不会啊，因为我跟像所有的绯闻男友都是很好的朋友，都一直都在合作，所以还好。被问绯闻，舒淇一派轻松。记者李爱卿、陈家村台北采访报道。35岁的舒淇终于是心动了，那心动一定要赶快行动了，不然这个黄金剩女做起来可不是很舒服哦。再说了，最近娱乐圈里边真是喜气洋洋的，无论是结婚的还是生孩子的，真的是一个接一个。当然了，说到最近这个 Selena 也是在自己的微博上曝了光了一张自己的浓妆照，照片上的她呢侧对着镜头，穿上了久违的婚纱，而且呢在这个微博上 Selena 表示自己非常高兴，习惯的侧脸没变，并感谢老天还让自己活着。据悉呢，这张照片有可能是 Selena 本月拍摄的婚纱照当中的一张，而且我们可以感觉到 Selena 呢非常的积极向上，到时候她一定会是最美丽的新娘的。好的，那接下来我们还是要关注一下曾经和这个舒淇传出过姐弟恋绯闻的彭于晏。那最近呢，他的事业也是顺风顺水，由他所主演的《翻滚吧，阿信》昨天就在台北举行了首映礼，一起来关注一下。一袭黑西装搭配灰色衬衫，《翻滚吧，阿信》的男主角彭于晏帅气登场，一旁粉丝疯狂尖叫，
不是片中演员的阮经天和桂纶镁也都专程来为他站台，好友杨丞琳更是捧着花一上台就给了一个热情的拥抱，现场众星云集。阿信，你要坚持下去。这部由导演林玉贤改编自哥哥林玉信的故事，叙述了体操选手经过艰苦的训练最后赢得了金牌的故事，剧中主角都是领导五年前拍摄六号出口的原班人马。那我很开心他真实的经历过那三个月真正体操人的生活，他才觉知男孩变成男人的过程。体操的小朋友跟真实的教练相处以后，发现跟运动员比起来当演员是很幸福的。当天晚上剧组还加开了庆功酒会，在场的每个人都难掩开心之情。彭于晏还和大家分享了妈妈和姐姐看过自己的表演后不同的反应。我妈是没有接我电话，因为听说她一直哭，她生气，我不晓得，她可能有可能很讨厌宇伦演的角色。没有了，妈妈等一下会到这边，我再好好跟她道歉。 对不起，我扮演。那我姐姐呢？他们是比较特别严格，在我表演的戏里面，他们说，这次他们哭了三次，然后特别感谢烈姐跟导演，就是让他们有一个完全看得过不同的自己弟弟的表演的，所以我其实很开心这边。翻滚吧阿信能不能也有好成绩，就靠粉丝来捧场了。乐翻天台北报道。为了拍好翻滚吧阿信，之前呢每天有12个小时彭于晏都是在体操房内度过的，那现在看来呢付出是有收获的，而且呢很多影评人在看过这部片中彭于晏的表演之后呢，都觉得他有可能是下一届金马影帝强有力的竞争者了，真的是恭喜了。好的，接下来我们再来关注一下娱乐圈的一组简讯。近日偶像剧另一种灿烂生活在上海街头拍摄，该剧有中韩两国明星，因此语言上的交流成了十分有趣的话题。因出演传闻中的七公主而为中国观众所熟知的韩国偶像明星朴海镇就觉得语言问题是一个大困扰。여러가지로힘든점이많아요말이통하지않기때문에사실은저만힘든게아니라배우분들끼리이제서로힘든게많은데그래도연기를하시는분들이라큰어려움없이촬영을하고있는데在这部戏中，洋气美女江凯彤饰演的是一个拜金女。不过江凯彤觉得自己这个角色对观众而言也是很有教育意义的。她这个拜金的程度可能也是比较极端的那种，但是也是经过一些事情她变得懂得什么自己赚钱不是那么容易的。猪猪就陪上海报道。由事业线女王周秀娜、宅男女神傅颖等一众偶像明星主演的青春动作喜剧《热浪求爱战》已经火热上映了。近日周秀娜、傅颖两大美女齐聚广州为电影宣传造势，说二人在拍戏的时候都受了不少伤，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呢？可能大家看到一些画面，我们经常两个都我们的脸就是中球的那些画面，其实没有真的很伤了。乐翻天综合报道。奶茶结婚，五月天玛莎很伤心。对啊，这讲来不及。深情重唱，花尽未了。张信哲坦言心有所属。喜欢和欣赏。当然有了。别走开，下节更精彩。广告之后，欢迎回到由美发美妆潮品店独家冠名播出的娱乐乐翻天，我是小鱼金星辰。昨天呢，亚洲天团五月天是全员都到齐了，出席了代言活动。那针对这一次难得的机会呢，媒体们自然也准备了一大堆的问题，其中最主要的焦点集中在了刘若英结婚的消息方面。这不仅因为呢五月天是奶茶刘若英的好哥们，更是因为玛莎在自己微博中写下了一篇一切都来不及的微博，难道背后还有很多隐情没有说出来吗？昨天在某代言活动的现场，亚洲天团五月天是很难得的全员到齐，迟迟不见他们发新专辑，而代言活动却是一波又一波，甚至成员还分别开潮店，这不禁让网友抱怨五月天也太不务正业了。为啥今年会做？大约在冬季。五月天 3D 电影《追梦 3DNA》9月16号也要开始上映，但强敌环伺，届时更有 SJM 的 3D 音乐电影正面交锋，五月天有信心吗？很担心啊，希望大家多支持的。我们那个经纪人其实有给我们看那个电影的宣传计划，我觉得很可怕，就是壮烈的程度大概可以跟那个赛德克巴莱比美啊。除了电影跟专辑，大家最关心的莫过于奶茶的婚事。五个人虽给予祝福，但玛莎却在五月天的微博上写下一切都来不及了，还掩面哭泣，难道她有什么想法？
对啊，可是讲来不及的当然是一种开玩笑的说法，可是是真的觉得就是很替他开心，也替他祝福，然后也代表这个我们大家心里其实都还是很喜欢这奶茶这样子，所以希望他的未来可以努力把握住自己现在所能拥有的幸福这样子。有没有看过他的另一半？看过，我们还没有见过他的另一半。其实我们也是当天跟大家一起同时间消息知道的，所以他真的还蛮低调的。奶茶在电影中有主演一段故事，那电影宣传时，五月天可否考虑请奶茶夫妻俩一块来看电影呢？电影宣传应该我们自己来就好了啦，就不要再惊动他了。大家还是喜欢全员到齐的五月天。记者沙比、方俊清台北采访报道。奶茶毫无预警的突然宣告结婚，也是让娱乐圈一下子沸腾起来了。那不知道是不是也想沾一下奶茶结婚的喜气？那昨天呢，至今仍然单身的情歌王子张信哲就翻唱起了奶茶十年前的老歌《花季未了》。花季未了，你却走了，泪在掉。永远的情歌王子张信哲果真不是省油的灯，重新翻唱十年前刘若英《花季未了》的歌曲更令人动容。我们希望整个配乐的这个效果呢，它会更有戏剧化。十年前的《花季未了》也是奶茶刘若英的代表作之一。谈到奶茶新婚，阿哲惊讶之余也送上了祝福。来不及祝贺他，没有了，我有这个透过他的经纪人给他这个恭喜的啦。连奶茶都结婚了，不仅让媒体担心何时才轮到阿哲。心目中啊，喜欢或欣赏的，当然有了啊。那不过八字还没一撇了，到时候再说。我后来发现，其实我自己觉得很主动，但是其实别人觉得很不主动。原来已经有了心仪的对象，但之前阿哲曾说过可考虑年纪很轻的嫩妹，莫非对象年纪很小？没有啊，因为我当然不排斥了，但是呢，其实说实在的，真的要谈得来的对象还是年纪相近的会比较谈得来了，倒是真的了。阿哲要加把劲呀，希望赶快追到。记者沙比、方俊清台北采访报道。大 S 和汪小菲自相恋伊始就处于聚光灯下，两人的一举一动呢都是备受关注。但是闪婚闪恋的大小恋究竟能走多远呢，也是大家乐于解读的娱乐圈的话题。那日前呢，他们两人就结束了欧洲之旅，返回了北京。本来呢，甜蜜的结束了旅行之后，两个人应该是更加恩爱。但是当他们走出机场的时候，我们发现情况并不是这样。当天大 S 着装低调，还戴着大魔镜，自走出机场闸口，大 S 就一直板着脸，脸色很难看。汪小菲同样是脸色黑黑，两人一前一后走在通道里。大 S 似乎像是故意要冷落汪小菲，独自一人走在前面。这样的举动让外界猜测大 S 和汪小菲的婚姻状况是否已经出现危机。虽然还不知道大小恋的婚姻是否真的出现了危机，但是从机场小小的举动引起的话题来看呢，他们的婚姻的确面临了很大的压力。那当然了，在娱乐圈当中有不少的明星夫妻都传出过婚姻危机，其中呢就包括大 S 的妹妹小 S。2010年3月，有平面媒体爆出小 S 和丈夫徐亚军疑似因为录节目录太晚和丈夫起了口角，并遭到丈夫家暴。消息已经传出，小 S 婚姻出现危机的传言也随即出现，大嘴黄安更是铁口直断说两人夫妻关系不会长久。按照我的推算呢，暴力事件家暴是真的，而且他们夫妻呢表现得很恩爱，对不对？可是古人说什么，恩爱夫妻不到头啊。面对谣言，小 S 则是果断出击，在第一时间召开记者陈清会，并带上老公徐亚军共同出席。刚才大安分局员警跟我们说，他说他确实有看到你本人到派出所来。那有没有报案？因为他说不是他受理，他不清楚。请那位出来好不好？你说你是新生派出所的警员吗？大安分局员警，请他过来好不好？夫妻俩的紧急澄清，用行动证明了两人的夫妻关系依然良好，也让婚变的传言不攻自破。在娱乐圈中，像小 S 这样因为家暴传言而引出婚变危机的毕竟是在少数，更多的婚变传言呢是源自于一个更具杀伤力的谣言，那就是绯闻。冯小刚和徐帆是圈里公认的模范夫妻，身处充满诱惑的娱乐圈，结婚以来两人在媒体面前一直表现十分恩爱。不过在2009年初，网络却惊爆出冯小刚幽会神秘女子并留在公寓过夜的消息，并刊登了数张照片以示证明。消息传出后，网络上也传出了两人婚姻因此出现危机的传闻。王导，我问一下今天早上那个访问的新闻你怎么看的吗？面对记者疑问，面对婚变传言，被单独采访的冯小刚选择了拒不回应的态度。
不过他却用行动证明了传言的不真实性。2009年，冯小刚宣布开拍电影《唐山大地震》，并启用妻子徐帆担当电影女主角。再度合作的两人用这一举动成功攻破了婚变的谣言。我们一直都不错，哈哈，一直都。这是我的偶像，我很崇拜的。无独有偶，刘嘉玲和梁朝伟这对娱乐圈夫妻也曾因为绯闻而传出过婚变危机。2010年7月，网上爆出刘嘉玲跟某富商亲密合照，照片上嘉玲双手紧勾着这位男士，男士右手放在他腿上环抱，两人头碰头，脸碰脸，看起来相当亲密。在照片曝光后，有媒体记者还找到梁朝伟给他看刘嘉玲与富商的亲密合照，转述说梁朝伟脸色一沉，由此引发了刘嘉玲和梁朝伟婚姻出现危机的传言。而随后谣言也不攻自破，在2010年12月，刘嘉玲所带领的服装品牌在上海召开记者发布会，而这天恰巧也是刘嘉玲45岁的生日，丈夫梁朝伟特地从一代宗师的剧组赶来给妻子庆生，用行动化解了婚变危机。那这一次是特别从片场赶过来给你过生日的吗？对，我压他过来，我压他又压王家卫，每年他几乎都会。一定会跟我一起过生日，这是他的一个习惯。其实作为艺人要想维系一段感情确实不易，因为他们的生活要时刻暴露在媒体的聚光灯下，一点琐碎的小事也就难免会被放大，甚至演变出婚变危机。面对传言，艺人夫妻要做的除了要顶住舆论压力之外，更需要去学会共同面对，化解这些不可信的谣言。乐翻天整理报道。幸福科技梁文音呢，最近呢是正在卯足了劲减肥跟练舞蹈，因为呢在8月31号他会在台北举行个人演唱会。那在这个演唱会当中，最大的看点应该就属于梁文音将会上演小贾斯汀的宝贝舞。不过他的这个版本呢和小贾同学还是有些差别的，具体差别在哪里呢？一起来看一下吧。俏皮的手势，翘起性感的美臀，幸福歌姬梁文音为了8月31号的台北个人演唱会，卯足劲儿跳起小贾斯汀的宝贝舞。不过协调性有些问题的文音看起来似乎好多了。因为其实我从小就有接触舞蹈的原因，是因为原住民舞蹈，可是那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然后协调性是原本就有一点点。就是韵律有一点点，但是协调性是完全没有。这一练却发现文音的翘臀很翘又很美，让媒体为之惊艳。真的吗？我刚跳的第一天回去，真的屁股好酸，就从我的腰到屁股，因为平常就跑步嘛，所以现在其实有特别去练一下屁股，就是让屁股更有力。在台上又要比现在更夸张一点。才练没多久就有这种意外的效果，让文音笑得很开心。但文音在发行新专辑《情人知己》后变得越来越有女人味，难道没有人告白吗？钱姐没有哎，钱姐谈恋爱一直都想哎，怎么办？我觉得现在工作很开心，然后也花很多时间在工作也好，在教会也好，我觉得再寻求看看的，再等看看喽。坦言很想谈恋爱的文音，还是把生活重心都放在工作上。记者沙比陈家村台北采访报道。美到美报，欢迎来到今天的美报时尚传言环节。经过观众的热心票选呢，昨天获得我们时尚传言称号的明星就是阿娇了。在这里要恭喜微博网友叫做空白旅之的朋友，获得了由美报美妆潮品店提供的精美礼品一份，然后呢就是我们送出的苏醒的最新亲笔签名的 CD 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天的时尚传言的候选人有哪些吧。他们分别就是 A 郑中基， B 舒淇， C 张信哲， D 梁文音。大家呢可以登录到我们娱乐乐翻天的新浪官方微博来选出你心目中的时尚潮人，并且要告诉我们你选择他的理由，这样呢就有机会能获得由美报美妆潮品店提供的精美礼品一份，还有呢就是今天节目当中我们要送出的张信哲的亲笔签名 CD 一张。好了，今天节目就是这样，明天周末同一时间我们继续相会在娱乐乐翻天，再会喽。张开眼，天地纷繁，似乎我们都是一个人，对不起，梦很小声。